行了，太远了。太远了，太远了。来看一下我们正前方的相机，正前方的相机。好，左手边的相机也看一下，往右边站一点点，来往右边站一点，来看一下左手边的相机。自从离开以后，就未曾一起出席公开的活动。那今天这个场合是因为好这么好的大哥，然后开幕，所以一定要来。就小孩啊，对，就是像家人一样，很正常，对，像家人一样。所以我们小年夜也有跟小朋友啊一起吃饭啊，都是小孩，对对对。有可能复合吗？我们现在这样子很好，非常好，非常好，这样关系是最完美的。对，是的。你要问你啊？啊？什么？我的愿望是单身啊，对。是愿望哦。对，那实际呢？单身，现在单身的不得了，对。我想媒体会第一个知道吧。我觉得只要他认定的对象，我都祝福。对。对对对，只要他祝福的对象，我都认定。我应该不会啊，对，应该不会、啊。我啊，对，我不一定。对啊，它空间比较大嘛，对。最好的状态，对。当然是期待会有爱情这样。如果来的话，我不排斥。早一点，早一点打电话给翁立友。哦。教他怎么危机处理。他那个，这个太笨了，怎么？对呀、啊。应该开记者会要先问我啊，对不对？那就他讲的就是不是那么的妥帖啦，但是没有办法，也是发自他的真情流露嘛，啊、哦，让台湾一切更好，一些不好的东西在宪哥的面前全部都没有。现在宪哥就是当着媒体面前说，以后谁出事，第一个打电话就是给你就对了。对，女婿有到家里吃饭吗？女婿等于是岳父的仇家。我们怎么可能跟仇人吃饭呢？怀孕了没有？对对，女婿是岳父的仇家，这个话是那个洪小雷的爸爸跟我说的。冤家，人家他们两个现在很好啊。当朋友反正反而比较好。对，然后你有话想说却苦无发声的管道吗？对事情有不同的见解，却无人倾诉吗？年轻学子们站出来，说出你们的想法，让我们听听年轻人的心声。闹变风下，强力征求学生辨识，只要你敢说，我们就敢要。赶紧拍摄影片，然后发送到我们以下的信箱，就会有专人跟你联系。还有，别忘了订阅我们闹变风下的 YT 频道，按赞，开启小铃铛，就不会错过我们精彩的辩论哦。各位朋友，闹变风下，敢嘴就来辩。